大家好，我是马库鲁，欢迎您来到我的频道。这集带你来涩谷车站前，有4个必看的看点。还没订阅的朋友，记得要订阅哦，才不会错过精彩内容。话不多说，那就开始吧。来到涩谷车站前，觉得很像西门町，就是西门町捷运6号出口、成都路跟中华路这一带。一到涩谷车站，吓了一跳，很少看到在东京有抗议活动，更不用说是在涩谷。涩谷是年轻人喜欢来的地方，仔细一看，原来是抗议乌俄战争，俄罗斯打乌克兰。真心的希望世界和平，国与国之间的任何冲突都可以商量谈和，战争永远受伤的都是人民。看到这面彩虹墙，有小巴的身影，就知道忠犬八公就在附近。地铁出口旁边就是会看到好多人都在排队等着跟小巴一起拍照。忠犬八公是一只日本秋田犬，它以对主人上野教授的忠心而闻名于世。它于1924年被上野教授带到东京涩谷，小巴每天都会前往涩谷站迎接主人回家。然而上野于1925年因为脑溢血在工作场所去世，但八公对主人的忠诚之心，每天仍然前往车站前等待尚未归来的上野，直到他于1935年3月8日逝世之后，也把这段感人的故事拍成电影，主角就是理查吉尔。后来也有中国版的忠犬八公。终于跟小巴拍完照了，接着要去下一个看点，沿着路左转就到了。走着走着，抬头一看，圆柱上有3个黑白女人的照片，穿着很有民俗风，但不知道是广告呢，还是什么的宣传。我要用那个。你看，还有旁边停着小巴的巴士，超可爱的。你看，在涩谷的电话亭都这么的时尚。到了摩艾的雕像，它的前后是不一样的形状。摩艾雕像就在 JR 涩谷站西口，这是1980年新岛为纪念迁都东京100周年而捐赠给涩谷区的。在雕像旁边的这一段铭文解释了摩亚伊，它与复活岛摩艾雕像很像。因为我很喜欢摩艾，所以只要有摩艾的地方，我都会想要收集拍照。你看，还是有很多人正在排队等着跟小巴拍照呢。你知道我们在看什么吗？我们在等3D 的秋田犬，等，结果发现怎么那么久都还没有出现。小编就上网查了一下，原来是要整点的时候才会出现呢。涩谷站前交叉口又称为全向十字路口，最有名的就是这里涩谷车站前的大型十字路口，是行人通行量极高的地方。当穿越到对角线的马路时，原本要分为2次，但若是各方来车同时停在十字路口的话，行人便能更有效率且安全地过马路。从国际上来看，据传是1940年，加拿大与美国率先设置了全向十字路口，日本则是在1968年首先在熊本县登场。除了现在涩谷车站前以外，全日本也有许多路口设置了全向十字路口，据说有300个地点以上。
每次绿灯亮时，行人最多的时候，大约有3000人同时穿越马路。在行人一起开始行走时，前往涩谷站的人和前往主要街道的人交织在一起，这种情景犹如行人构成的洪流。看到109百货，就让我想起那年来涩谷时随处看得到109辣妹，皮肤黝黑，茶色头发，小麦色的脸蛋，有夸张的白色眼影和银色口红的年轻女子，穿着恨天高的厚底鞋和超短的迷你裙。109不只是涩谷的地标，还是新人类潮流集中地，就像是我们当时的西门町一样。据说是从安室奈美惠开始的。出身冲绳的她，皮肤本来就比较黑，黝黑的皮肤，健康的元气，地摊都买得到的衣服，让安室出道后立即稳居国民美少女宝座。这种形象随着安室人潮飙涨，立即在涩谷引起风潮，年轻女孩们纷纷模仿，再经过不同程度的发酵与发扬光大，最后就演变成109辣妹满街跑的景象。应该比如他们有花粉。2019年11月开幕起，涩谷的Shibuya Sky瞬间成了东京最新的地标景点。从白天夕阳到晚上，夜景都很值得来看。天气好时还能看到富士山，是东京目前最强日夜景。同样在2019年11月1日开幕的Shibuya Scramble Square，一共有46层，在包括顶楼的大楼，楼层高达230公尺左右，是现在东京涩谷最高的建筑物，集结很多时尚潮流品牌、美食等百货购物中心。再到Shibuya Sky看完东京街景后，也可以在这逛街购物或吃饭。第3个必看的看点，3D 秋田犬，从早上7点到深夜12点前，每个整点能够看到3D 报时影像，建筑物将化身为钟楼，以及从萤幕探出头来的秋田犬，跳上跳下接住飞盘的生动模样相当可爱。对了，涩谷站前交叉口在东京许多电影及媒体的取景圣地，在《爱情不用翻译》、《玩命关头3》、《东京甩尾》都出现过他的踪影，在无数的音乐录影带、新闻播报画面以及动漫场景也都看得到，是日本现代的知名代表之一。我就在后面，然后这样走后面过来。扭蛋，这是大扭蛋，全都是嘞。店内如同无止境的扭蛋海，扭蛋机器丢到堆放在天花板上，让人有进入迷宫般的错觉。而且每个月都有50件新品进货。无论你来过店里几次，每次都可以找得到新产品。如果你想从日本带回特别的欧米亚给，便宜又有趣扭蛋会是不错的选择。在转动扭蛋的同时，会发现日本独特的文化和幽默。下次请记得在扭蛋机前找你最喜爱的扭蛋哦。他在算钱啊，他在尝试。吃的东西，泡面就是泡面，日本泡面，然后他把它做成扭蛋模型。然后在这个，然后那个。这家 IKEA 开在市区，
跟以前 IKEA 开在台北市的敦北店、敦南店一样。罗多伦咖啡，我们逛着逛着，小姐姐说看到了罗多伦，是她念书时第一家打工的地方，所以我们想想逛街一累了，那就来罗多伦咖啡喝咖啡、吃蛋糕。而且现在台湾已经没有罗多伦咖啡了，所以给小姐姐的一个回忆杀。我以前真的在吃饭来看看季节限定的樱花蛋糕跟饮料。希望你会喜欢本集内容。喜欢本集内容，欢迎订阅、按赞和分享。您的订阅与按赞是我做影片的最大动力。我是马古鲁，我们下次见。没了。来了，来了。好笑的。这样看啊，这样要这样看。因为不觉得它那个开关是跑出来的，是这样子的。